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简影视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部惊悚电影《黑夜吞噬世界》。这部电影在2018年上映，评分也还不错。影片一开始，山姆来到前女友家，想要拿回自己的磁带，但由于前女友要忙着招待客人，所以他对山姆的询问也无暇回应。与这里的热闹气氛相比，山姆却显得格格不入。他只想快点拿到磁带离开这里，但在前女友的请求下，他只能先去找磁带，然后等待前女友找自己谈话。在前往书房的途中，他却被别人撞出了鼻血，因流鼻血加头晕，于是他便在书房睡了过去。由于房门紧闭，再加上外面还放着音乐，他也并没有听到屋外的惨叫声。然而等他再次醒来已是第二天，他连忙抱起磁带就走了出去。可他刚出来就发现外面一片狼藉，墙上还到处都是血迹。这一幕吓得他赶紧放下了磁带，随后拿起烟灰缸来到楼梯口。到了楼梯口，他发现自己前女友满身是血的坐在那里。随着一声呼喊，前女友转身就向他扑来，这也把他吓坏了。他连忙关门才逃过一劫。他从窗户向外望去，这时他才发现一夜之间城市里到处都是丧尸，只要有幸存者想要逃走，丧尸便会蜂拥而至。看着一家人被丧尸残害，男主也只能躲进房间。他开始搜索房间内的物品，好不容易找到了一部手机，但里面却都是他人的死讯。冷静后的男主来到了天台，在环绕一周后，他也得知自己似乎是这栋大楼的唯一幸存者。既然天不亡我，那我就应该好好的活下去。于是他开始打扫一片狼藉的房间，可就在他清理地板时，楼下却传来一声枪响。开始他愣了一下，就在他想确认时，突然一颗子弹打穿地板，这也把他吓坏了。在稳定情绪后，他发现是楼下的大爷吞枪自尽。男主连忙找东西挖开了地板，然后穿过地板询问情况。在确认楼下没有丧尸后，他便顺着绳索爬了下去。原来大爷的妻子被丧尸咬伤，他只能先结束妻子的生命，然后再吞枪自尽。随后男主在大爷的房间收集食物，临走时他还拿走了大爷的枪。当他来到1楼时，他发现丧尸都背对自己，于是他悄悄地走过去关上了大门。接着他来到门卫室，拿走了整栋大楼的钥匙。而他的目的也非常的简单，那就是排查和收集物资。毕竟谁也不知道他还要在这里生存多久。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刚进的第一个房间他就遇到了丧尸。不过还好，身手敏捷的他逃过了一劫。他连忙关门做好标记，接着他又来到了另一个房间，这里面没有丧尸。他拿走了一个架子鼓和彩弹枪。正当他出门时，他却发现电梯里有个丧尸。好在他反应够快，在老丧尸出来前，他用皮带困住了电梯门。到了晚上，男主听着与前女友录制的磁带，这也让他回想起了曾经的美好。可到了第二天，他又不得不面对残酷的现实。他将收集来的食物分成了小份，然后在窗户上画好格子当做日历。可过了几天后，男主越来越寂寞难耐，为了排解寂寞，于是他开始敲架子鼓发泄。可就当他敲得起劲时，一大群丧尸闻声而来，这一吓得他赶紧关掉了音乐。没有音乐后，丧尸们也开始自由活动。无聊时他就用彩弹枪练习射击，甚至还用生活中的物品来演奏音乐。这天，男主突然闻到了一股恶臭，顺着气味找去，原来是楼下老夫妇的尸体开始腐烂。男主本想将他们的尸体抛到楼下，但看向满大街的丧尸，出于对生命的尊重，于是他将2人的尸体包裹好，然后彻底封死了他们的卧室。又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大楼开始停水停电，没有办法，他只能将大量的容器放在天台装水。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去，但男主每天晚上还是会做噩梦，他梦到半夜有丧尸冲进来袭击自己。另外他的精神似乎也出现了问题，于是他开始在公寓锻炼身体，有时还会找老丧尸聊天。这天，男主看见外面有一只野猫，他非常兴奋地来到1楼，并打开了一个罐头来吸引猫咪。但由于猫咪害怕，他也并没有进入公寓。随后男主也悄悄地追了出去，可刚走一半他就遇到了丧尸。经过一番巧妙的走位后，他成功逃回了大楼。但不幸的是，男主的腿受伤了，他害怕自己会变成丧尸，于是他准备了结自己。可当枪口对着自己后，他却没有勇气扣下扳机，于是他准备在自己出现症状后再做决定。可不一会儿他就抱着枪睡着了，甚至差点就领了盒饭。醒来后的他发现自己并没有被感染，这下把他高兴坏了。但一个人生活久了，他的脾气也会越发暴躁。为了发泄，他甚至还跑去和老丧尸吵架。当楼下的丧尸逐渐散去，他也有想过离开这里，但他却无法克服内心的恐惧，最终还是没有迈出那一步。
这天，他借酒消愁后开始打鼓发泄，而一群丧尸也闻声赶来。由于丧尸上不去，所以他也并没有害怕，他还用鼓声向丧尸示威。到了晚上，正当男主准备睡觉时，他却听到有人在敲门，吓坏了他对着门就是2枪。可当他打开门后，却发现躺在血泊中的是一个妹子，于是他赶紧给妹子包扎伤口进行止血。第二天，这个妹子还真是奇迹般的好了。她告诉男主，自己翻越了许多屋顶才来到了这里，而且这个城市中还有许多幸存者。妹子出现后也为男主的生活添加了不少色彩，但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，男主的食物也在急剧消耗。没有办法，他只能对那个有丧尸的房间下手。他先是在房门上钻了一个小洞，然后利用这个洞干掉了里面的丧尸。当他收集完物之后，妹子却邀请男主和自己一起离开这里，但他的邀请却被男主拒绝了。男主认为这里很安全，我们完全没有必要去冒险。就这样，两人也因此大吵一架。冷静后的男主准备去找妹子道歉，可不管他如何敲门，但妹子始终都没有回应。没有办法，男主只能开门进屋，但这时他才发现，原来当晚他并没有救活妹子，这一切都是他的幻想罢了。是离开还是留下，这也是男主内心的矛盾。为妹子办了一个简单的葬礼之后，他也查看了妹子的背包，在背包里他发现了一个相机，里面都是一些妹子的生活记录照。最后他还在相机里发现了自己，原来妹子早就注意到了男主，只是造化弄人。最终男主也下定决心离开这里，他烧掉了自己心爱的磁带，然后收拾东西准备离开。而在离开前，他解开了困住老丧尸的皮带，但让人意外的是，老丧尸并没有攻击男主。可就在这时，烧磁带的烟雾触发了火灾报警，巨大的声响也引来了不少丧尸，他们冲开了公寓的大门。这下可好，男主不想离开都不行了。在电影的最后，男主用攀岩绳跳到了对面的大楼，结果他撞在墙上后晕了过去。等他再次醒来后，他爬上了屋顶，看着不断向远方延续的屋顶，他似乎又充满了生的希望。到此，电影结束。这部电影的重点似乎并不是丧尸，而是一个人的孤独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